秋去冬来，当北方开始拉开冰雪世界的序幕时，立冬时的南方却风和日丽，温暖舒适。老辈们口中的小阳春就是冬季的一份见面礼。秋收冬藏，立冬到万物藏，当秋季作物全部收藏入库，动物也已准备冬眠时，留给我们的却是满眼的质朴和纯真。享受丰收，休养生息，也是农民们辛苦一年换来的冬季大礼包。我是小冉，入冬礼物请注意查收。细雨生寒未有霜，庭前木叶淡青黄，小春此去无多日，何处梅花一绽香。